关心中华职棒这个消息，中信兄弟对强打陈子豪今年呢，这个赛季了行使自由球员的权利，即马确定要转战到味全龙，而且风声讲双方签上长10年，总价值超过1亿，嘛是中职有史以来上大张的合约。啊，即马陈子龙改穿龙袍，伊个人的加油曲，敢会对你转队？目前也唔知影，真个球迷拢感觉真无彩。 专案为球车陈子豪所调世界有名的加油曲，这个画面会变成历史。今年陈子豪在球季结束后，行使自由球员的权利，真正球队的争取，即马已经确定啊。陈子豪将加盟味全龙队，而且一个签就是10档，总价值超过1亿的超级大启用。这棒打出去，又是中间方向的一个飞球，看着球越过去了，哇，双响炮！ 外野当炮陈子豪就要龙头加薪啊！这份合约嘛，展现出龙队有偌好野。依照报道，味全龙提出中职史上上长的10年合约，基本的保障是5档，可能包括逃脱权加选择权，总金额上无1亿4000万。而且龙队顶礼拜才以4年总价值4800万签朱玉贤，今年一摆签2名自由球员，展现出新的球季要摕冠军的决心。1、2、3、go！ 陈子豪于2013年就加入中信体系，以个人的加油曲炸裂陈子豪，因为啦啦队的女孩君君印象真深的舞步带动下，红遍广大外，嘛好比较较少看棒球的人真熟悉。即马君君伫家己的 IG 动态分享心得，伊讲只能祝福外加3个 emoji。 陈子豪离开球迷拢真唔甘，伊嘛变成兄弟对有史以来头一位行使自由球员权利了后，确定离开的球员。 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